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丽莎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请阅看五分钟以上下面的视频，与朋友们分享美国的华裔如何把孩子培养成优秀的人才。阿瑞是一位小女孩，这样勇敢的攀岩，背后是付出了多少艰辛的努力和坚强的毅力。祝阿瑞9岁生日快乐。她是一位小探险家、小艺术家、小数学家，她深爱的亲朋好友每天都为此感到自豪。阿瑞在她9岁的时候表演了她的生活，并在一部重新想象的灰姑娘作品中爆发。她演的灰姑娘是一群令人惊叹的舞者中最年轻的。阿瑞和其他的人激情宣泄的在精湛中表演，因为冠状病毒使他们远离舞台长达2年之久，今天终于实现了重新登台愿望，并达到最佳效果，为他祝福。